哎哎哎，飞兰说，哎，好了。行了，你上面坐一会儿去吧。这谁呀、啊？这是？这谁了？这谁了？这是？你给老板整的都无语了，你给老板整的。哎、给撤行。尬吗？有点背不住尬了呢。好像是呢。我说就给我换个帅哥，换个美女。老板呢、啊？演没演完呢？这个节目，我愿承认最有节目效果是那只雕。演没演完？去老板呢？演没演完呢？你躺着吧，你躺着吧，你。我脑瓜门都汗了。我不知道咋跟奶奶这样子吧、啊，你们三个人都来了，好不好？啊、既然你也没选上男神组，啊，唱将组，没女神组，给你们三个选择。前面三一个福利，你们三个随便在场，随便你们拉谁上来表演都可以。我真的吗？欧了，火了。我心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那当然可以啊。来来来，你选谁上来跟你表演？我就要那四个男神组，就要那四个帅哥了。哎、你们哎，他们都走了。男神组还有小刚呢、哎，小刚。等下，你管那么多干什么？对不起，我缺氧。人家要四个帅哥，他不要唱将，他要让四个帅哥。咋的？哦、不是唱将，小刚不帅吗？哦，那四个走了。缺氧。来来，马上就走了。他们来，他们说走了，拜拜了，先走了。不愿意跟我玩。啊，马上走了，怎么办？啊，来吧，那你去给他们拉回来吧，好不好？商量商量，你们俩选谁？啊，选谁？那个女神组全是我的，你剩下随便挑。那还剩谁了呀？啊，女神组啊，你一个人要女神组啊？对呀、啊，你也太贪心了吧你、啊？陈玉露也闭月羞花，给我一个，贝哥。啊，给我一个。那这里吧，兄弟，全是你的，小八给我得了。那行，行不行？行，小八，我要。什么？上来。不用，他这么开心，那么多不行，哥。我跟小八一个，剩下是你的，我去挑他去。那你挑去吧，老板挑谁都行。小八上来、啊、，OK 了。我跟小八演节目，啊，不会挑肥肥吧？不会，我跟小八演。不会挑肥肥吧？啊，来，那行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、啊、点。你跟谁？我跟小八来了，来吧。啊，飞哥，我就知道你得选我。百花丛中过，我就猜你这一朵。我认为你是最娇艳的朵。为什么没把你整女神组，把你整唱实力派去了呢？那因为我实力更胜一筹嘛。你俩唱啥？嗯，咱俩唱首歌吧。那说实话，那既然我北哥选我了，那我绝对我要把我的心唱给他听。真的吗？音乐关一下。啥歌？你听。我听啊。咋的了？这咋的了？你怎么就不能明白？哎哎哎啊！我对你情深似海，我怎么不得劲了呢？你我谁都不爱，今生今世难忘。飞哥呀，音乐停，不是八五位呢？我感觉给我唱的，我想躺着躺一会儿呢。不是你，我想睡一觉呢。来拿个布，我给他盖上。被我冷了呢，我给他盖上。能不能好好唱一个？能好好唱，不好好唱，咱说实话，这首歌不能表达我的心吗？情深似海，情深似海。那一般人，我跟你说，他让我唱，我还不给他唱呢，知道吧？我算听着了，这马是情深似海，这是仇深似海、啊，要把我送走啊！你不懂，知道吧？这叫感情投入，知道吗？感情投入啊！情感歌手，情感歌手，感情投入是吧？来吧，来吧，咱唱首歌。唱啥？来个全是爱吧。全是爱，代表爱的行不行？代表爱，行。来把那个来，给那个腰包给我拿一个来。啥？腰包。哎呀妈呀！来吧，来个全是爱，唱一段。来首全是爱，行不行，家人们？啊，我给北哥我俩来一段啊，开席了，开席。搬好凳子，拿好那个袋子啊，回头打包啊。搬好凳子，拿好那个袋子啊，回头打包啊。来吧，音乐放，直接音乐走起。我这有。刚才给那个吹唢呐的，一会儿别忘了给他拿两包烟啊，吹唢呐，人家来办事了是吧？吓人！我怕了，我嘚瑟了。北哥，哎，刚才那四个女的跟你啥关系啊？明天我的庆典嘉宾。哦，那没事。如果你不爱我，看人家都色眯眯的看。就把我的心还我，你用爱换走青春，我还留下了什么？什么？如果小八还爱我，喂，就什么话都别说，就跟我一路狂奔，就不要想太多。痴情不是罪过，忘情不是洒脱，为你想的撕心裂肺有什么结果？你说到底为什么
是我的错。Yo, yo, 都把爱情想得太美，现实太诱惑。诱惑，到底为什么？为什么让我更难过？难过了。只要爱你，除了安慰，我还能怎么做？你以后再去唐老板的舞台上，能不能不要盯着人家那美女看？不就腿比我长点，腰比我细点吗？干啥呀？一天天的。又吃醋了，你跟没见过你都跟没见过女的似的。来来来来来，听说小东北什么草东北吧，什么活动？我那个马上那个我那个两周年庆典。哦，两周年庆典什么时候？明天下午三点。没空。我要知道你是这么不负责任的女人，我都不带选你的。那个明天下午我得绑几呢？给我绑十。我得绑十呢，家人们啊，明天下午。三周年，两周年庆典，下午三点啊，下午三点两周年庆典，也希望所有23家人们能够来我直播间光临捧场，谢谢每位家人们，我得榜十，给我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来，小八的小八啊，大家好，我又回来了。大家好，我叫小八，我来自安徽亳州，大家喜欢小八的话，给榜14的小八点点关注，谢谢 ，Thank you， 再见，再见，不用了，有雪来来不及握手啊，明天下午三点啊，小东北的两周年庆来，接下来有请刘一飘。妈，我整的现在我还尬呢，家人们，我整不好意思了。哎呦，说的宝子们给点薄面，你们谁也别走。今天你们谁走，我就跑你家爬。一个。一个人在游走午夜的街头，我就像是一只无家可归的流浪狗。那时候多挽留，你会不会回头？若时光能倒流，你是否愿意跟我走？我曾经牵着你的手，走在繁华街头，就像在那童话世界遨游。不能牵着你的手走在世界尽头，是我一生最美的伤口。OK， 谢谢啊。我怎么听不到监听了呢？我是不是掉线了？能听着我说话吗？好，我可以听到。喂 ，Hello， 大家晚上好。晚上好，我叫白子浩，我给绑你呢。榜十三呢？榜十三，家人们，来自东北，非常好玩，嘎嘎爱笑的一个男孩子，嘎嘎爱笑的翻车王，翻车王，给我点点关注，给那个、大家好，我是美琪琪，我在榜21的位置，喜欢琪琪的给琪琪点点关注，爱你们哦，谢谢，谢谢，把人那个家人们啊，从长沙丢到江苏那小子就是我家人们啊，大风吹。那小伙算了吧，你还提自己的这个伤事干啥呢？你还提自己的，不丢人，老板丢人吗？不丢人，我觉得这样翻车让大家认识到你多好，是不是啊？你看家人们，老板给我敢跟老板比啊，百万个吻，百万个吻呢？那所有女生来吧，所有女生来一首百万个吻来，我看看哪个女生最有女人味，好不好？来，所有女生来一首百万个吻，准备好？Are you ready？ 那你先来，美琪琪先来百万个吻 ，Let's go。我想我们前生一定是情人。不然我不会爱你这样深，如果一生缘分只能留个吻，我想想你一定百万个男生。我 kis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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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只允许你一人，你的眼神像一道闪电划过我心门。我 kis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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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，百万个吻。接下来李子瑜，榜22的李子瑜，一丝丝的犹豫和一丝丝欢喜，有
求你能陪我一辈子，只希望能拥有白兰的来生。 Kiss Kiss Kiss， 我祈祷这一生的一颗星河发亮的青春惊动我灵魂。 Kiss Kiss Kiss， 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。百万个吻，榜二十五的朱子然。别人以为前一个是周子然，现在上场的是周子然。我想我们前生一定是情缘，不然我不会爱你这样深。如果一生缘分只能留个吻，我想想你一定百万个雷声。 Oh kiss kiss kiss， 只允许你一人，你的眼神像一道闪电划过我心门。 Oh kiss kiss kiss， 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。周子然在榜二十五，点点榜二十五的关注啊！二十五，家人们，接下来小爱上场。少女情怀总是是我喜欢你样子，一丝丝的犹豫和一丝丝欢喜，不求你能陪我一辈子，只希望能拥有百万个来生。我 kiss kiss。我做的我有的，当一颗星河发亮的青春惊动你灵魂。哇哇哇哇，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。百万个吻，榜六的小爱点点关注。哇哦，音乐往前走，接下来上场的是我们的谁？吻我。小八在我们的榜十八，给小八点点关注。我想我们前生一定是情人，不然我不会爱你这样深。如果一生缘分只能留个吻，我想想你一定百万个来生。我祈祷这一生你的眼神像一道闪电划过我心门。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。百万个来生，是我喜欢你样子，一丝丝的犹豫和一丝丝。你不会唱啊你？哎呦我天哪！哎呦我天！哎呀妈，太性感了！哦、oh, ，kiss kiss kiss， 我祈祷我有的能你的情和花样的青春，心动你灵魂。哦、oh, ，我祈祷。寂寞啊！一夜成真，百万个吻。阿远在榜几？摸这里丑行不行？摸哪丑了？这里，榜十的阿远点点关注。我想我们前生一定是情人，不然我不会爱你这样深。如果一生缘分只能留个吻，我想想你预定百万个来生。 Oh kiss kiss kiss， 只允许你一人，你的眼神像一道闪电划过我心门。 Oh kiss kiss kiss， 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。百万个吻，女神来。
少女情怀总是使我喜欢你样子，一丝丝的犹豫和一丝丝欢喜，不求你能陪我一辈子，只希望能拥有来晚个来生。 Oh kiss kiss kiss， 我舍得我有的，等一颗心和发亮的青春惊动你灵魂。 Oh kiss kiss kiss， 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。来晚个这是什么画风？我的天哪！感觉误入了女儿国一样。稳的稳的，扇子都没了。扇子去哪了？好，来，咱们这个一起啊，给我们的小姐姐们都点点关注、啊，才是有这种好好，才有这种震撼感啊，是不是？是的。啊，没事，还有很多机会啊，好不好？咱们先休息一下，女生来，我们所有男生来上一下场，男生，我们所有的男生们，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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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好想跟男生们一起唱首歌、啊、算了不唱了。来，还有我们今天很多很多的新人哈，没有，来我们的明赫。大家好，我是明赫。好，还有我们苏子明。大家好，我是苏子明。好，还有我们的杨浩。大家好，我是杨浩。老朋友杨浩啊。还有我们的新朋友。大家好，我是金木。新朋友啊，金木，还有我们的。大家好，我是白子浩。白子浩。黄吉他。绑几个什么呀？绑几绑几啊！来，你是谁？我是小东北。小东北，明天下午3点的两周年庆啊，锁定你的直播间，走。谢谢老板。还有我们的小刚， Hello， 哎，等一下，我介绍一下你。哎，我们的小刚啊，前两天我们在户外的时候，小刚代表咱们彩虹糖啊出征，代表咱们彩虹糖工会拿到了工会的第一名。是的，师傅。是什么？怎么说？你说一下。工会赛的第一名，对着外面。工会的这个比赛，然后我们拿了第一名。哇，这个是当然，这个是整个彩虹糖2113所有的家们给我的一些鼓励和这个后盾，是他们的功劳。还有你们家，谢谢你们，你们才是冠军啊！主要是你们家的，真的，你们家的姐姐们、哥哥们真的特别给力。对，谢谢师傅。就是这个牌面真的杠杠的，小刚拿到咱们这个对接外面的工会，咱们打 PK 拿到了咱们工会赛的第一名哈，小刚。谢谢我们2113所有的哥姐们，还有我们钢丝队所有的姐姐们，谢谢你们啊！啊，护花使者啊，刚哥，哎，别，这干谁喊啥师傅？哦，还有护花使者吗？不，小刚刚就好了，小刚刚就好，小刚刚。哎，对，我还喜欢你在国际街那么叫我。我叫过你小刚刚吗？小刚子。哦，对，小刚子。小刚子，对。小东子。小这。小白子。这。小耗子。小耗子。小耗子。算了吧，后面就不叫了吧。这样子，男生女生来，我们最后所有人来一首《护花使者》来。来，能不能正好配上吧？1 2 3 4 5 6 7，七零五四三二一，不然就一起来首爱吧，来首爱吧，好不好？来首护花使者不唱了吧，家人们，因为现在唱，不然就一起来首爱吧，来首爱吧，好不好？来首护花使者不唱了吧，家人们，因为现在唱的话太多了，今天人太多了，下次我不叫这么多人了，我觉得人太多有点晕，下次我们就来个七八个就好了，太多了今天人啊。但是今天节目大家满意吗？哈、啊，还来吗？来，笑死人！来看看正好配的是不是？看你们配一下，看看1 2 3 4 5 6 7，有几个女生？1 2 3 4 5 6，我们是葫芦娃七兄弟配七仙女，七仙女来，七仙女配一下来，那七仙女来配，我看看来吧，谁找我？你们看，找你的，往后点，你们自己靠，女生站前面，谁是谁啊？女生站起，哎，老是找苏子明呢，来，你跟谁？你跟谁？你跟谁？然后我抛弃你来，然后抛弃你来，你在前面来来，然后就跟美琪琪吧。挖呀挖呀挖！哎呀，我天哪！来，哎，少了一个，哎，再找。没事，没话筒了，没话筒了，没话筒了。你跟他啊啊，那你跟是这套啊？来，还有雪碧跟谁呀？我的，跟我，老板。跟你，然后刘玉飘，哎，哦，多了一个了。我带俩，没事。你带俩啊？我带俩，没事。那我们就来一首。呼唤是啊，爱吧，爱，一组一组从后面走出来，来，我往后退，走，准备好，你和一首，爱上你们，爱你，想你，你看，来，谁上？等一下，谁也擦不掉我们许下的诺言，想带你一起看大海。
说声我爱你，给你最亮的星星，说声我想你。等一下，你们后面一组一组走，让我们自由自在。感谢宝贝，谢谢宝贝。一二三走。小爱小刚在我们的榜六和榜七，给我们榜六榜七点点关注。来，小东北，小东北在我们的榜十二，榜十八的刘一飘，阿元在我们的榜十二，周子然和苏子明，榜二十六的苏子明，榜二十八的周子然。哇，这两个好配啊！白子浩在我们的榜十三，衣服好的。雪碧，雪碧在我们榜二十五，接下来上场的是榜二十一的金木，榜十八的小刚。这不是金木，这是明鹤。Sorry， 走，明鹤、金木和我们的李子玉。明鹤在我们榜二十九，李子玉在我们的榜二十四，金木在我们的榜二十一，让所有期待未来的呼唤。杨浩在我们的榜八，来，榜二十的米奇。别让年轻越强大越孤单，把我的幸运草种在你的梦田，让地球随我们的同心圆永远的不停转。向天空大声的呼唤，说声我爱你，像那流浪的白云，说声我想你，让那天空听得见，让那白云。想带你一起看大海，说声我爱你，给你最亮的星星，说声我想你，听听大海的誓言，看看执着的蓝天，让我们自由自在的恋爱。别让年轻越长大越孤单，把我的幸运草种在你的梦田，让地球随我们的同心圆永远的不停转。向天空大声的呼唤，说声我爱你，像那流浪的白云，说声我想你，让那天空看得见，让那白云看得见，谁也擦不掉我们许下的诺言。想带你一起看大海，说声我爱你，最亮的星星，说声我想你，听听大海的誓言，看看执着的蓝天，让我们自由自在的恋爱。来，咱们呼呼，走走走走走，没有呼啊，哎呀，你别呼了，别呼了，来，一起来，猴哥说舞台扛不住了，快停快停快停，我感觉这个舞台要塌了，这个舞台要塌了，我的天哪，听好了吗，人太多了，来，谢谢大姐，哎哎，嗯，都是千金大小姐，好的，来，好的，我们先休息一下吧，今天大家都辛苦了哈，好不好，都辛苦了，来，我们先休息。